好的，这个青台白鹭呢，暴风圈其实在今天的上午7点碰触到了台湾东南部的陆地，而气象局预估在稍晚呢，中心很有可能就会从恒春半岛来登陆。白鹭夹带着雨势呢，真的是不容小觑。气象局也针对了花莲、台东发布了超大豪雨特报。另外呢，在这个屏东呢，也发布了豪雨特报。而白鹭台风呢，风力很强劲，包括像是呢绿岛还有兰屿都出现了14级的强阵风。而另外我们也要提醒啊，在大台北地区呢，由于受到地势的影响，所以呢也有可能会出现10级的强阵风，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。青台白鹭奔跑，台东巨浪拍岸，狂风呼啸。目前白鹭台风在台东南东方120公里海面上，以每小时26公里速度向西北进行。上午7点，白鹭的鹿角已经撞上台湾东南部的陆地，暴风圈笼罩台湾的东部和南部。气象局预估中午左右登陆台湾。恒春半岛登陆的一个机会是最高的。花莲、台东还有台湾南部陆地已经进入它的暴风圈。那目前来看的话，在东半部整个雨势跟风势有明显加强，在兰屿、绿岛有14跟12级的强阵风。随着白鹭脚步进逼，陆上警戒区域更扩大，包括花东、兰屿、绿岛、恒春半岛、屏东、高雄、云嘉南、彰化、南投、澎湖、金门。海上警戒包括台湾东半部海面、巴士海峡以及台湾海峡，航行作业船只得要绷紧神经。更要当心的是白鹭带来的丰沛水汽。气象局对迎面而来的花莲、台东发布超大豪雨特报，屏东是大豪雨特报，宜兰、台中、南投、嘉义、高雄也要提防豪雨来袭。白鹭夹带强风扫过，不止东部、南部，连大台北地区因为外围环流影响，也会出现10级的强阵风。民众出门要留意户外的盆栽、鹰架和招牌，举头三尺有危机。记者黄美惠、张正杰报道。